为什么别人都有有钱的闺蜜，而我的闺蜜，第一口就吸到了猪猪味。说，你是不是什么隐藏的有钱人？不是啊。看来不打你一顿，你是交代不了了啊！你说说，说说，说说，你说说。3 days later。哎，我躺牌了。其实这辆宝马是我的，送你了。喜欢宝马的话，我这还有兰博基尼、法拉利、玛莎拉蒂和宾利。我打了我闺蜜3天3夜，她终于承认她是有钱人。你看，别人闺蜜都给转520，你呢？哇！那我能换你花呗吗？我看你是不打不成器啊。3 days later。我摊牌了。我有钱，我给你转134，这还差不多。以前3倍144。哇！对呀、那数字后边不都跟着万的吗？江17，明天把这汇报做了。凭什么呀？这明明是你的活。总监是我舅舅，你还敢跟我顶嘴？你在公司有关系有背景吗？这一次我不想动手，告诉我你是总裁。我真不是总裁。你说说，说说，说说，你说说。3 days later。敢欺负我朋友，你被炒了，你舅舅也被炒了。从今天起，江17就是公司总裁。天哪，我的宝，原来你是董事长呀。那你都不告诉我。刚刚打疼你了吧。我觉得我现在是全天下最幸福的人了。17，你看你天天跟狐朋狗友混在一起，不结婚不生孩子，以后老了谁给你养老送终啊？不用你动手。这是我在体校隔壁给你盖的私人养老院，配24小时贴身管家，还有顶级的医疗团队，保你活过99。这个是我给你制定的环球旅行计划，保你每年唱完10个国家。还有这个给你盖的黄金墓地，你那墓碑上镶的都是顶级的非洲蓝钻，埋在你隔壁身高185的沈腾。